我是强力枇杷露，我是川贝枇杷膏，我是极致糖浆，我主打敛肺止咳，止咳力强，但化痰较弱，适合干咳、久咳痰少、无痰的情况，比如感冒后一直咳停不下来，喉咙干痒没有痰，我擅长清热宣肺、润肺化痰，成分偏凉润，适合肺道咳嗽导致的咳嗽时痰黄粘稠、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，甚至口鼻干燥像冒火的症状。我主攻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，对付外感风热导致的急性咳嗽。要是你突然发高烧、胸闷咳嗽、咽痛明显，咳起来喉咙像有火在烧，痰黄且难咳出，赶紧选我。但要注意，我还有银丝壳，有收敛的作用，但不能久服。痰白量多的风寒咳嗽禁用，否则可能会加重病情。比如秋天干燥引发的咳嗽，或者是吃辣后喉咙干痒咳痰，我能滋阴润肺、清降肺热。不过我还有麻黄、运动员、心脏病、高血压患者要慎用，避免引起不适。最后总结一下，干咳无痰选我，短期救急但忌风寒；肺燥痰黄选我，润而不燥，适合燥咳；风热急咳、高烧咽痛选我，但特殊人群慎用。